好，连续呢，华视过去两周三度了出包，结果今天上午又累积来到第四次。我们来看到今天出了什么样的包呢？华视今天报道，美国职棒大联盟的战机将明尼苏达双城队的队征误植成了芝加哥的白袜队，而芝加哥白袜队呢，则是误植成了堪萨斯皇家队。而另外，在上海疫情的确诊人数应该是10181例，居然写成了1181万例，这样的一个非常大的差距，跑马长达了半个多小时，没有人发现。短短11天的时间，累积出包了4次，也真的是蛮离谱夸张。整体事件，华视公布了误植报告，表示犯错的编辑也已经请辞。而我们可以看到呢，在这一次的这个出包，立委费鸿泰也怒批，如果比较中天的标准，那么华视可能已经被撤照了好几次，喊话 NCC 跟文化部应该尽快来处理，不处分就自我处分离开。我觉得除了 NCC 要好好的去就责之外，我觉得文化部啊必须得做很果断的处理。接连出包这个代表说这家公司的管理出了严重的问题，如果比照中天的话，华视我想他可能要撤照好几次了哈。NCC 必须比照处理中天的方式啊，来赶快做处理，不要给我们拖。同时文化部啊，部长如果不处理的话，这个部长应该自我处分，赶快离开这个位置，因为你已经不适合去监督华视跟公广集团了。美国职棒大联盟双城误植白袜，白袜误植皇家，然后上海昨天的确诊人数10000多人，把它报成1100多万人，这个就是现在华视新闻的品质。那么之前一报、二报、三报、四报一再的出错的时候，我们看到了 NCC 还持续的包庇，好，然后我们也想到了之前下架52台的时候，那么民进党政府透过 NCC 透过很多的政治操作护航华视入主52台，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现在看到华视的品质。如果这样子的情况之下 NCC 都还没有任何的反应的时候继续包庇，那我们认为 NCC 就应该关门了。我们在中天摄影棚全天候都是用水神，空间比较大，可以使用的是这组，是大概是8坪左右。那么如果说空间比较小，2到3坪左右，或在车上，可以看到这是一个比较迷你的水神雾化器，在车上用也是非常的方便，可以来到快点购来买送水神，一举两得。